以用来吟唱的。詩章指嘅係舊約嘅詩篇，主要可以用嚟吟唱嘅。还有包含一些旧約里面的經文的詩歌，好像摩西之歌、米利暗之歌等等。甚至而且包括一啲經文嘅詩歌，好似摩西之歌、以利亞之歌之一樣。今日我们应用的时候，可以广义的来说，是理解为以圣经的经文为本诗歌。而家以廣義講法嚟講，可以理解為以聖經經文為本嘅詩歌。不管旋律如何，或者是新創作，或者舊的詩歌，不論呢個旋律如何，或者係舊歌或者新創造嘅詩歌，只要符合這個標準，就可以算是詩章。只要符合呢個標準，就可以算為詩章。宋詞呢，就是指一些當時創作的詩篇。宋詞呢，就指一啲當時呢個創造嘅啲詩篇，包括在福音書跟書信中所出現的詩歌題材的篇章，包括喺福音書以及書信當中出現嘅詩歌題材嘅呢個篇章。好像提摩太前書的那個大哉敬虔的奧秘，無人不以為然。就好似提摩太傳咗落大哉敬虔嘅奧秘，無人可以。那就是當時的一首詩。呢個就當時嘅一首詩歌。或者那個在腓立比書講什麼？他本有神的形象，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反倒虛己。那個基督頌也是一個當時的頌詞。或者腓立比書裏面講嘅基督頌，又係當時嘅呢啲頌詞。所以在今天廣義的說法，就可以理解為聖徒中的詞曲的創作者對於神的回應與創作。所以喺今日廣義嘅講法咧，可以理解為喺聖徒中以詞曲作家對神嘅回應同埋創造。第三，靈歌。第三，靈歌可能是泛指那些比較富於個人經歷色彩，或者是即興成分濃厚的詩歌。呢可能咧可以泛指係啲富有豐富個人經歷色彩或者成分濃厚嘅啲詩歌。歷史記載裡面說，有些靈歌甚至沒有歌詞。歷史記載裏邊有啲靈歌甚至冇歌詞，所以哈利路哈利路哈利路就開始祈禱舞。就哈利路哈利路哈利路就。OK， 好，那今天廣義的說法可以理解是隨着聖靈的感動，自由吟唱的新歌，當然也包含了那些描述靈性經歷的詩歌或者是短歌。而今日廣義講法可以理解為隨住聖靈感動而自由吟唱嘅新歌，亦包括嗰啲描述靈性經歷嘅詩歌或者短歌。我們在美國最熟悉的是黑人靈歌，我哋喺美國最熟悉嘅係黑人靈歌人嘅。這些都是從那個靈歌的那個背景出來的。親愛聽樂手，呢啲都好似係啲靈歌背景帶出嚟嘅呢啲歌。但是除了這三個以外，今天還可以用第四個，就是其他的藝術的形式來告訴讚美。但除呢三個之外，今日仲可以用第四個，就係用其他嘅藝術形式嚟讚美。我們來把詩篇150篇的3到5節念一下。我哋將詩篇150篇嘅3到5節，我哋一齊嚟讀啊！行，要用小聲讚美，鼓瑟彈琴讚美他，擊鼓跳舞讚美他，用絲弦的樂器和簫的聲音讚美他，用大響的鈸讚美他，用高聲的鈸讚美他。所以我們這個葉欣，你終於找到你在聖經上面的位置。今日已經節目揾到喺聖經上嘅位置啦。因為有什麼？有咩？高聲的鈸，對不對？有高聲嘅鈸，係咪咧 ？OK， 我們已經討論了讚美神的4個面向。我哋已經討論咗讚美神嘅4個面向。我們剛剛講讚美的場合、原因到內容。我哋啱講到從讚美嘅場合、原因談到內容。而讚美的形式也是很豐富。而讚美形式都係好豐富嘅。150篇至少顯示有4種形式，叫做詩歌樂舞。詩篇150篇至少顯現咗4種形式，就係話詩歌、樂舞。大衛是個有名的詩人，大衛係有名嘅詩人，所以這150篇的詩篇據信是以他的讚美詩為主來編成的詩集。所以呢150篇嘅詩篇據信係以佢嘅讚美詩為主所編成嘅詩集。詩是人類的語言文字所做的藝術性的表達。詩係人類嘅語言文字所做嘅藝術性嘅表達。所以我們常常會用美詞全詠來形容一首好詩或是一篇好文章。所以我時常用美詞全詠嚟形容一首好詩或者好文章。大衛的詩是可以唱的，大衛嘅詩係可以唱嘅。所以歌唱就是另外一門藝術。歌唱係另外一門藝術。它結合了語言跟音樂，結合語言同音樂。唱詩是我們基督教非常重要的傳統。唱詩係我哋基督教非常重要嘅傳統。聖經上面甚至說，我們在天上還要唱
聖經上講，甚至講過喺天上仲要唱歌。我们以前常常开玩笑說，韓德爾的《哈利路亞》是天國國歌。我哋以前開玩笑話，韓德爾嘅哈利路亞係天國嘅國歌，可是不好學啊，但係唔好學點話呢？所以我們就有詩班，所以我哋有詩班，我們可以到詩班來學。我哋可以嚟詩班嚟，免得你到時候上去了，你不會唱國歌。免得你到時你上去嘅時候唔知道點樣唱國歌。OK， 因為詩班的侍奉，我們相信是跟永恆有關的。天上不需要講道講人啦，因為耶穌在那裡。因為呢個詩班侍奉係同永恆有關嘅，喺天上唔需要講完啦，因為耶穌喺嗰度。不需要傳福音的將來福音，大家都信主。唔需要傳福音啦，因為大家都已經信主啦。啊，那不需要奉獻，因為萬有都是他的。唔需要奉獻，因為萬有都係佢嘅。我剩下一張嘴，對不對？剩低咩？剩低張。只有詩班的侍奉才成有。只有詩班嘅侍奉仲成立。其實會眾唱詩也是。其實會眾唱詩也一樣。所以我們來教會敬拜神要學習開口讚美。所以我哋嚟教會敬拜神，學習開口嚟讚美。免得有一天你上去的烙土，知道什麼烙土嗎？就是大家都會唱，會唱。免得你有人上去就時候就出走啦，大家會唱你唔識唱。好，還有用各種的樂器來讚美他，角聲、鼓瑟彈琴、擊鼓跳舞、司琴的樂器跟簫的聲音、大響的鈸、高聲的鈸，凡有氣息的都要讚美。而且用各種嘅樂器讚美佢，用角聲、鼓聲、彈琴，用絲弦樂器、簫嘅聲、大聲嘅鈸、高聲嘅鈸，凡有氣息都要讚美耶和華。音樂真的是神賜給我們讚美他的最好的工具。音樂真係神賜俾人類讚美佢用嘅最好嘅工具。從創造之初誠心的歌唱，一直到新天新地，眾人在敬拜裏所唱的新歌。從創造之時嘅神聖嘅歌唱，所以一直到新天新地，大家一齊敬拜嘅新歌。音樂就成為人與神相交、敬拜神重要的一個媒介。音樂就成為人與神相交、敬拜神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媒介。跳舞也是讚美的一個形式，跳舞都係讚美一個形式。大衛其實也是個有名的舞者，大概不是跳芭蕾。大衛而家有名嘅舞者，大概唔係跳芭蕾嘅。我現在說他應該也不會跳騎馬舞。我諗佢大概亦唔識跳呢個騎馬舞。今天教會中對於跳舞讚美主的觀念很有爭議。今日教會裏面對跳舞讚美主呢個咧好有爭議。這其實是文化的偏見。呢其實係文化嘅偏見。因為像很多原住民的舞蹈就很自然。因為好多原住民嘅呢個舞蹈就好自然。如果你聽非洲教會，他們是無樂舞。如果你睇到啲非洲嘅教會，更係無樂不舞。教會反對跳舞，其實不是反對跳舞，是反對亂跳。教會反對跳舞，其實唔係反對跳舞，係反對亂跳。反對把世俗舞蹈的負面影響帶進。反對將世俗舞蹈嘅負面影響帶落嚟。如果你知道騎馬舞原來的歌詞是什麼？如果你知道騎馬舞原來歌詞係乜嘢？你們知道我在講什麼嗎？Gangnam Style。先我啱啱講到 Gangnam Style 嗰度，你就不能怪我們的長輩在看到他們用對的歌詞的時候，可是心裡面仍然有負面的影響。你就冇辦法怪我哋長輩，雖然睇到佢正面歌詞，但心裡仲有啲負面嘅影響。了解我的意思嗎？你了解我的意思？100年後，我們可以用何日君再來的旋律唱何日主再來。100年後我哋當然何日君再來嘅旋律嚟唱。但是當鄧麗君在唱嘅時候，那是在酒店嘅歌。但當鄧麗君喺唱嘅時候，嗰係酒店嘅歌。所以何日君再來是酒女唱，所以何日君再來酒女唱嘅。你們理解我的意思嗎？你了唔了解我的意思？世俗文化的影響，往往是我們選擇的時候要考慮進去。世俗文化影響，事實上係我哋選擇嘅時候要考慮嘅因素。除了詩歌、樂舞4種形式以外，當然我們還有視覺的藝術，還有你們還記得那個復活節看到的那個表演的那個藝術，在我們教會的讚美中也應該要佔有一席。除咗詩歌樂舞4種形式，視覺藝術、表演藝術喺教會讚美中都應該有一席。大到所羅門聖殿的榮美，小到我們在主日會堂裡面的擺設甚至插花等等，這都是視覺藝術的範疇。大至所羅門嘅聖殿嘅榮美，小至主日會堂嘅擺設同插花，都係啲視覺藝術嘅範疇。而聖餐和洗禮是表演藝術嘅範疇。而聖餐同洗禮佢係表演藝術嘅範疇。
所以当牧师们把饼拿起来说举起来怎么样，注谢了就拨开说的时候，我们在重演耶穌基督所設立的聖餐。所以當牧師舉起餅剝開嗰時候，我哋係重演耶穌基督傳嚟攞聖餐嘅呢個。所以整體來說，讚美的形式就不外乎藝術性的表現，而藝術性正是神安置在人心中最特別的一個稟賦，要用來讚美他的回應他。所以整體嚟講，讚美嘅形式唔在乎呢藝術性嘅表現，而藝術性正係神安且人心中特別嘅稟賦，用嚟讚美佢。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最後一點，你也在敬拜中。你亦喺敬拜。我們一起來讀第6節，請凡有氣息的都要讚美，你們要讚美，都要兩個字就說明了讚美必須是一個全面性。都要兩個字就講明咗讚美必須係有個全面性嘅。受造的人必須對造他的神做出全面性的回應。受造嘅人必須要對做佢嘅神作出一個全面性嘅回應。形式不拘，但是內容必須要完整。形式不拘，但內容必須要永遠。所以我們對神的顯現、神的創造、神的救贖、神的全能都要顧及到。對神嘅顯現、佢嘅創造、佢救贖嘅全能都要顧及到，缺一不可。缺一不可。讚美並不是喃喃自語，讚美唔係喃喃自語，或者反覆唱哈利路亞就夠了，又唔係反覆唱哈利路亞就夠。有的教會唱神真好，神真好 ，God is good。有啲教會唱神真好，神真好，可以，但是不要只唱那個。但唔好只唱呢個。因為讚美不是自我陶醉，因為讚美唔係自我陶醉，讚美是要把我們將屬神的榮耀歸給他，而係我哋將屬神嘅榮耀歸俾佢。所以如果我們的讚美沒有內容的話，不如只要說哇。如果我哋讚美冇內容嘅話，不如只講哇。最後一段的經文，請你一起來念。最後一段經文，我哋一齊。路加福音，請。耶穌說：我告訴你們，若他們閉口說，這些石頭必要呼叫起來。讚美主是我們一生要學習的功課，是我們受造蒙恩的目的。讚美主係我哋一生要學習嘅功課，係我哋受造蒙恩嘅目的。所以我挑戰你們啊，我挑戰你哋，不要在唱完詩再進來。即係崇拜唔好係唱完詩先入嚟，早一點來 devotion 的時候就有詩歌，早一啲嚟喺 devotion 嘅時候就有詩歌。唱詩嘅時候千萬不要做個旁觀者，做個聽眾。唱詩嘅時候千萬唔好做一個只做一個旁觀者，只做聽眾，因為你也在敬拜團，因為你亦喺敬拜團隊裏面。神在天上傾聽和看，神喺天上傾聽。就像我剛才看到我的女兒，就好似啱先我睇我女，一台子的人就看到我女兒，成台嘅時候，一開始睇到我個女，你知道嗎？主也這樣子看你，你知唔知道咧？主亦係咁樣，不要以為在那裡打瞌睡，他沒看到你。唔好以為你認為愛你，把你看作他眼中同人，在那位主就在那裡看。呢個愛你，將你視為眼中同人嘅主喺度睇住。佢唔係因為好似警察咁要監視你，他愛你，佢愛你，期待你對他愛做出，佢期待你對佢嘅愛做出回應。我再說，你們要讚美耶和華。我再講你，我們在最後一期，我們來唱最後一首詩歌，叫做《盡情的敬拜》。我們一齊起立，再唱最後一首詩歌《盡情敬拜》。我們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的愛主我們的神。耶穌。聖潔公義救主，彰顯神的智慧能力，你的愛是何等長闊高深，滿有豐富無窮的恩典。耶穌，全民同光。
我们的苦情，把我们从污泥祸坑里面救拔出来。主啊，相信你今天也一样听见、看见你的众儿女站在你面前的赞美。主啊，谢谢你，因为你爱我，因为你注视着我，你关心我。主啊，求你教导我们怎么样用我们的全心全意来回应你对我们的爱。谢谢你，我们将不配的敬拜归你愿意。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在我们里面涌出来的各样的美词、各样的音乐、各样的艺术性的表达，来对他的回应，继续引导我们一起在这个教会里来学习赞美、蒙课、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弟兄姐妹，请坐。